好，今天又搞一台这个大猛禽的发动机日响。好，来指导。这个链轮呢响的还是比较严重，不光启动的时候它的异响，现在走怠速刚内爱的链轮凸轮轴跳动也是很严重，它一直在响。这种异响像猛禽也好，领航员也好，我们还是搞了很多台了。废话不多讲，费腰的一天又开始了。你们那些动不动就这个清洗剂那个清洗剂的，你看保养好的都是这个状态啊，来的有泥积碳给你们清洗，保养不好的清洗了也白搭。现在我们所有的零部件呢都拆解下来了，异响的原因呢就不用多说了，里面左纸销磨损过度导致的。现在零部件也清洗干净了。针对异响这个问题呢，我们只需要更换一套改进加强版，问题呢就可以完美搞定。链轮嘛，就是 I 为进气，G 为排气。顶链器 L 是左边。R 是右边。正时点就很简单了，气缸内机排气有色链接对点，进气有色链接对点，缸内爱也是一样，有色链接对点。排气有色链接对点，起轴位置也是两个有色链接中间对点，里面也是一样。好，现在就全部装配完成了，启动给你们看一下，问题搞定没有？好，来启动。这个声音可谓是相当纯粹了，既平顺又安静。好，接下来路试。经过试车呢，也是一切正常。
一个小手术困扰车主已久的哒异响成功排除。所以车子有问题的话，还是要及时处理，早修早享受。通知车主出院。